どうも，欢迎来到最新一期的魔玩杂货部，我是部长73。那 C 八的官方变身模拟器啊，是在昨天又放出了一波新的更新。本次追加的话是一共5本神奇书啊，所以我们今天再来一起来玩一下。那主要追加5本呢，主要是那个邪人 S 八的变身所使用这个地狱三头犬，以及在这个故事神奇书这边的这个往昔故事啊。地藏和风声影应该之前已经追加了，对不对？感觉这次多追加的车，首先是这个暴速龟兔，这是龟兔赛跑的一个逆向版本啊，辉夜姬、1寸武士和元蝎大战，这样子一个感觉。然后再加上部长之前没有更新的一些神奇书啊，我们今天再加起来啊，就一起来看一下。首先呢，部长想听一下那个 S 八的3册，黄雷3册，我们来看一下。好一。イカズチバットランプの魔人が真の力を発揮するゴールデンアランジーナ。这个黄雷3册这个造型还是蛮帅的，不知道万代有没有日后推出这个3册版本的 SH 的计划？有的话，部长估计应该还是会入的。来看一下这个黄雷2册。イカズチバットいつまたランプのケルベロスライプドケロベロ斯呢？然后有一个部长之前没有玩过啊，那个烈火3册，我们再来听一下。レッカバット語り継がれし真珠のその名はクリムゾンドラゴ果然还是官方模拟器这个音效高清，听起来就是爽啊！只能说这个玩具的这个喇叭还是太拉胯了，真是。哇，这个也没办法，对吧？レッカバット奇跡の最優ドラ这样子的感觉。OK， 我们现在来看一下那个往昔故事啊。我们首先来看一下，比方说那个风声演绎，我们来看一下吧。整体的一个造型。レッカバット3冊の本が重なりし時聖なる剣に力がみなぎるワンダーライダー风声演绎这边肩上应该是以九尾狐这尾巴为这个设计原型造型，然后再加上这个环上带着2个光轮啊，大的袖子，还行。ドラゴンエッジホグ風神演技，造型的话还是不错的，只不过在剧中肯定是不会出场的。这个。然后地藏我们之前没演示过的吧？我们来看一下。レッカバット3冊の本が重なりし時聖なる剣に力がみなぎるワンダーライダー这个左手边插的一堆小地藏，头上还有2个衣架，可以看到还是设计还是比较可爱的这一个，我们来换一下，比方说ケロベロス，这个暴速龟兔，我们来看一下。流れバット3冊の本が重なりし時聖なる剣に力がみなぎるワンダーライダー暴速龟兔这边左半身的这个设计就比较有特色了，像是这个龟兔这个屁股后面都追加了2个推进器，可以看到，然后头部造型设计这边的话，应该是一个类似于赛道这种格子棋的感觉啊，真的就是一种高速竞速的感觉，这个设计的话还是比较有亮点的。OK， 我们接着来看，接下去应该是辉夜姬，看一下。流れバット3冊の本が重なりし時聖なる剣に力がみなぎるワンダーライダー整体的话，左半边还是一个比较合适的一个造型设计啊，这种缎带这种感觉，接着来
换 C 吧。莱雍。接下去应该是1寸50啊，看一下。烈火抜刀3冊の本が重なりし時聖なる剣に力がみなぎるワンダーライダー1寸50这边左半边就是一个肩部啊，可以看到一个浪人剑客这个居合拔刀的一个样子啊，还是蛮帅的。で、多分これは最後かな。我们最后来看这个元蝎大战。流れ抜刀3冊の本が重なりし時聖なる剣に力がみなぎるワンダーライダー元蝎大战这边左半身这个情报量还是蛮多的，可以看到。那大致的话就是这样子一个感觉啊。我们今天把这个新更新的几本书和之前没有介绍到的一些神奇书啊，都给大家做了一下演示哦。还有这个糖果屋和不莱梅乐队也有了，所以大家感兴趣的话，也可以自己再去多玩一玩。这个其实还算是更新的还算比较快的这个速度，基本上还可以保证每周都能更新啊。虽然更新的这个册数的话不算多不算少啊，那大致的话就是这样子一个感觉。那《封神演义》这本书的话，部长所在的日本地区也是在今天11月20号，在 PB 网店以及东京站的那个假面神商店已经开放发售了。那部长今天的话工作有点晚，所以今天没来得及买这个《封神演义》。明天我看一下，明天有时间的话再去东京站再去看一下，应该还是有库存的。那另外呢，关于应该是在下周吧，本来发售预定的那个 RKF 的那个王剑卡梅莱的卡利巴，发售日推迟了1个礼拜，本来10月25号要推到12月5号发售啊，所以关于这款 RKF 的瓶子的话，我们可能会往后稍微再推一推，好吧，那大致的话就是这样子一个样子。OK， 感兴趣小伙伴记得多多关注我的频道，并记得点赞、投币、分享支持。我是部长73，下期节目再见，拜拜。